红楼梯。在高二的那个午后之前，我的身体一直都很健康。那年我因为家长的工作原因，不得不转到了新学校里。这间学校对学习和生活都抓得很严，不同年级的学生校服颜色不同，所在的教学楼颜色也不同。除去宿舍、食堂和操场之外，学生们都是穿什么颜色的衣服就只能在什么颜色的区域里活动，否则就要被记过处分。学校里待遇最好的是高三的学生，他们属于红色区域，而红色区域则是校内最大、设施也最丰富的一块地方。例如高三学生专属的红色教学楼顶开了一家物品齐全的小超市，专供楼内学生使用。又例如那间红色教学楼外侧是一圈旋转楼梯，从外观上来看相当的高级。因为学校属于寄宿制，所以大部分时间都只在周六傍晚放学，并且要求学生在周日的中午之前就要回校。那次是一个周五的上午，我们正准备上上午的最后一节课，却忽然接到广播，全校提前放假，从今天中午就开始放。忽然得知放假，我十分高兴，却发现周围的同学似乎早就习惯了。大部分同学只等到下课铃一响就收拾东西离开了学校。我留在学校吃了午饭，正打算离开时，却忽然起了心思，想要在学校里逛一逛。毕竟刚刚转来，我对学校还是非常好奇的。四处转了转之后，我走进了高三的红色教学楼。不愧是高三的同学，我随便找了间教室，隔着门往里一瞧，每个桌子上都是堆成小山的书和试卷。我一路走到楼顶，那间超市里看了几眼，随后就慢慢走下了旋转楼梯。然而就是这一刻，我的身体忽然不适了起来。当时正是盛夏的午后，阳光明媚，我走在楼梯上，却忽然浑身发冷。脚下的楼梯忽然像棉花一样，踩下去几乎没有任何实感。我用力抓紧栏杆往下走，明明感觉自己下一步就会摔倒滚下去，却始终控制不了脚步。我的身体仿佛腾空飞起，长长的楼梯在我眼中一圈又一圈地旋转着。我眼前发黑，一直不受控制地用力呼吸。我浑浑噩噩地走下了楼梯，又脚不虚浮地往前走了一小段，踏进了属于操场的白色区域。就在我彻底离开漆红的地面之时，我才忽然感觉浑身放松，脚下的地有了坚硬的实感，知觉慢慢回笼到我的躯干。那天之后，我整个人的状态都变得很怪异，浑身疲惫，头脑困顿，食欲不振，仿佛大病了一场。直到一段时间过后，有2个互相不认识的同学先后找到我，对我说出了一件相同的事。我总是看到有一个穿着红色校服的女生贴在你的背上。也就是在那之后，我才知道，那天我们之所以突然提前放假，是因为当天有一位高三的同学在学校，而学校的大家早都见怪不怪，不知经历过几次这样的提前放假了。其中一位告诉我这件事的同学给了我一个玩具熊，要我把它放在宿舍床边。玩具熊放在床边的当晚，我难得入睡得很轻松，但在半夜却忽然感觉身体发冷，努力睁开眼后，看到一个人站在我的床前。他微微弯下腰，似乎正探着头盯着床上的我。我动弹不得，也根本不敢动，就这么一直等到天亮，他的身影才慢慢消失。我的身体状况好转了很多，虽然没有回到来这所高中之前那么健康，也比最近好了太多。后来我也成了高三的学生，空闲时间几乎没有，除了偶尔还会有一些突如其来的短暂假期。我考上了一所不错的大学，开学之后和舍友们一起分享了自己的高中经历。无论多么大的压力，无论多么离奇的故事，只要提起是发生在高中时期，所有人都会觉得见怪不怪。即使才刚刚毕业不到半年，我就已经有点想不起太多高中的细节了。我把当初那个玩具熊留在了身边，偶尔看到它的时候，我才会想起那些古怪的事情，但那都过去了。大家都说没有拼搏就没有未来，如果不是米州中学对我的严格管理，我可能也没有机会考上如今的大学。
我给他们讲那个红楼梯的经历，讲那个趴在我背上的女孩的故事。大家说这一定是编造的。我又给他们讲高中轻生的同学突如其来的短暂假期，大家叹息一声，没有任何人质疑。后来我在假期回到米州中学做宣讲，此时我已经不需要被颜色分区禁锢住脚步。我看着教学楼上的学生，知道自己早已经从中逃离，但不知道那些见怪不怪的事情是否还在继续发生着。